习惯把灯光调柔软，和自己一起度过这夜晚，直到心内的不安逐渐归于平淡，嘴角翘着欣然自然简单。天台的风让谁不迷乱，和夜空一起数时光荏苒，直到心内的期许随着微风飘远，扬起骄傲面对疲倦。等风来，等未来，一旦错过就消失不再，有人回来了，有人正在离开，梦里梦外总有精彩。今夜在这里，没有人会在意你是谁，我是谁，那么他又是谁？我只知道，你们每一位都是精英中的精英。我知道，你们都身怀绝技，阅人无数。但我也知道，你们渴望自由，渴望卸下光环后那份无拘无束的快乐。尽情享乐吧，这属于你们的自由之夜。女士您好，您的酒。这是我送给你的幸运符，你看啊，一个南，一个北，你一个我一个，这样咱们俩就以后再也不会分开。不会再见面了，偏偏在这个时候又遇到你，这是命运在捉弄我吗？这双眼睛虽然在面具之后，但是不论过了多久我都不会忘记。谢谢。以后我们就再也不用在男生楼跟女生楼之间异地了。这个异地可太远了。苏南，
我清楚地记得那本书，那张纸条，还有我们一起度过的夏天。可是，我们可以约会吗？苏南，别以后我们结婚吧。我不要，你这么好，万一被其他女生抢走怎么办？那你大三的时候，我们先领证，毕业以后再结婚。好。你想要终身还是牺牲？我都想要。灯光跳入人，和自己一起度过这夜晚，直到心内的不安逐渐归于平淡，足迹敲着欣然自然简单。天台的风让谁不迷乱，和夜空一起数时光仍然，直到心内的期许随着微风飘远，扬起骄傲面对疲倦。苏南，你为什么要躲着我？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哎，你轻点儿。苏南，我觉得你还没放下。那段记忆已经从我的脑海里消失了，不会再有了。你要是真的清除了，那你为什么要跑呢？我怕呀。我怕见到他。怕呀，就说明你还在乎他。怎么可能？我有种预感，你和顾一北啊，要再续前缘了。根本不可能的。今天就是一场偶然。师哥，这么巧啊！我在等你呢。嗯。别装了，你不知道我这几天一直在等你啊。我知道啊，我还知道今天早上等了我快两个小时。那个，师哥。你别问我啊，我什么都不清楚。你可是顾一北的室友，他的事你不清楚谁清楚啊？你好兄弟的幸福就在你手上了。可是我什么都不知道。那这样，苏南，胆儿挺肥啊，四处打听我的爱好、隐私和行踪，合着我身边人都被你收买了。怎么样，有胆做没胆承认？是，对不起，师哥，逗你的，其实我们早就有共识了。什么共识？你喜欢我，我也喜欢你，两情相悦的共识。讨厌。
阿北，你要的东西。哎，子健，我爸爸还是没找到。上车。还记得这个地方吗？东西不要了。这儿人太多了，咱们出去吧。多吗？这家自制的酸梅汤特别好喝。你坐呀。这里好多人啊，我们换一家吧。这家的自制酸梅汤特别好喝，你一定得尝一尝。呀，你俩来了，好久不见了，还是老样子吧，念座。哎，你俩慢慢叠。这么多年还没学过白馍啊？结婚了吗？老公干嘛的？
孩子几岁了？顾一北，你故意的吧？五年前你突然消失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创业失败了，我没有安全感，所以我想。你想什么？我想找个有钱的，过上好日子。那你找到有钱人了吗？还没呢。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老板，结账。哎，不是我请客吗？苏南，我没有让女人给我付账的习惯。18岁以前是我妈，18岁以后是我老婆，而你。苏南，你周末有事吗？没有。没事，那跟我周末去见个人吧，他能帮你寻亲的事。真假的？当然了，我说好了，周末不准放我鸽子啊。好。哎，挂了。不好意思，二位久等了。徐总，这就是我跟你提过的我的大学同学兼闺蜜苏南。你好。你好。请坐。徐总，您刚骑马真是太帅了。那我平时……平时更帅。来，喝口水。接着夸我呀，你再说两句我就信了。你的事儿，郝佳已经跟我讲了。徐总，您人脉多，资源广，苏南这回的忙啊，您一定得帮。朋友之间帮忙是应该的。那就得多麻烦您了，徐总。要是能找到的话，我一定要好好谢谢您。怎么谢啊？哎，能找到的话，那这样，我委屈一下，我就以身相许。你以身相许啊？那这事儿。你们还是另请高明吧，有事视频一下啊。哎，您先忙。徐总，那我就当你答应了啊。
怎么又是他？他怎么会在这里？告诉他我在这里上班，他会找到我。我不能再见他。未知的、不解的某一种感觉，期待的、落空的、忘记了感谢。心事遗落在了车厢某街，路过了萌芽的季节。说好的不变的浪漫的情节，遇见的错过的月亮忘了盈缺。有你之后我的世界也忘记了凛冽。风停在身边，祝福有人爱这个世界，提醒我好好爱你更加真切。记住这种感觉，留给未知的以后慢慢了解。